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蝴蝶飞飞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深夜的脚步声在台北市万华区一栋老旧公寓的长廊里轻轻回荡。那是个闷热的夜晚，25岁的房客缓缓敲响了门，声音不急不缓，却带着几分犹豫。门内的卧室灯光微弱，55岁的房东阿姨坐在床沿，望着门口的身影，仿佛已等候多时。轻声交谈间，她在夜色中寻求一份难以言说的慰藉。而推心置腹之际，阿姨坦言，丈夫早已失去了往日的激情。消息像细雨般渗入邻里间的耳语网络，在这个人情浓厚的旧社区里悄然传开，如同一枚石子坠入静谧的湖面，漾起一圈又一圈无法平息的涟漪。故事的主角是25岁的租客小杨和55岁的房东李翠兰。小杨是个刚从高雄北上打拼的年轻女孩，模样清秀，嘴巴又甜，说话像抹了蜜。她租下的是李翠兰家那间分租出去的小雅房。李翠兰的丈夫在10年前因病离世，留下这套3房2厅的老公寓。她一个人住着空荡荡的房子，平时靠出租房间补贴生活。平日里，她穿着简单素净，脸上总带着和善的笑，可那笑容背后，眼底深处却藏着一种不容易被人察觉的寂寞。小杨搬进来没多久，就凭着年轻人的热情跟李翠兰熟络起来。每次下班回来，他都会顺手带些水果或者夜市的小吃，笑嘻嘻地喊：“阿姨，这个好吃，买给你尝尝看。”李翠兰嘴上总怪他乱花钱，可心里却暖得跟冬天里捧着一碗热汤一样。时间一久，两人关系愈发亲近。小杨偶尔会帮忙修坏掉的水龙头，换灯泡，李翠兰则会炖上一锅排骨汤，叮嘱他工作别太累。这样的日子像是悄悄在两人之间织出了一张细密的网。不过这份亲近也落在了邻居的眼里，老社区的人嘴都不严，私下议论道，这个年轻租客跟房东阿姨走得太近，终究不太妥。李翠兰听了，只是笑笑不说话。她觉得自己不过是把小杨当半个女儿疼，哪里谈得上什么越界的心思。真正的转折来得很突然，那是个闷热的让人喘不过气的夏夜，偏偏冷气机又坏了，屋里闷得像蒸笼。小杨穿着背心和短裤，敲响了李翠兰的卧室门。门开的一瞬间，映入眼帘的是李翠兰坐在窗边，身上披着一件丝质的薄睡裙，手里摇着蒲扇，热气把她的脸颊染得微红。小杨站在门口，眼神有些复杂，嗓子发干地说：“阿姨，我睡不着，太热了，想跟你聊聊天。”李翠兰愣了一下，并没多想，笑着让他进来。可小杨坐下没多久，话题却突然转向了自己在台北的孤单和压力。他低声说，在这座城市，没有人真正关心他。那语气里带着一点试探，让李翠兰的心里泛起了涟漪。这些年，他早已习惯一个人过日子，寂寞也成了生活的一部分。可小杨的话却像一根细针，精准地扎进了心底最柔软的地方。他叹了口气，拍了拍小杨的肩膀，轻声安慰：“年轻人别想太多，阿姨不也一个人这样过来了？”谁知小杨忽然伸手握住了他的手，眼神炽热：“阿姨，你不寂寞吗？我知道你心里也需要人陪。”这句话像一记重锤，猛地砸在李翠兰的心口。她的心跳一下快了起来，赶紧抽回手，有些慌乱地说：“小杨，你胡说什么？快回去睡觉。”可声音里却藏不住那一丝颤抖。小杨并没退开，反而微微向他靠近，压低声音：“
阿姨，我没胡说，我看得出来，你也孤单，我们互相照顾，不好吗？李翠兰的脸一下涨得通红，她猛地站起来，伸手想推开小杨，可手指刚触到他结实的胸膛，就像被烫到一样缩了回来。小杨身上的热度透过薄薄的布料传来，那种年轻的气息让他慌乱，也让他的心底涌上一股说不清的悸动。他咬紧牙关，装出一副镇定的样子：“小杨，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要赶你走了。”小杨却只是笑，笑得带着几分放肆：“阿姨，你舍得吗？”那一夜，卧室里虽然没发生什么越界的事，但空气里的暧昧像雾一样，悄悄弥漫开来。李翠兰还是把小杨推出了门，可她走之前留下一句意味深长的话：“阿姨，我不急，你慢慢想。”门关上的瞬间，李翠兰背靠着门板，只觉得心跳得厉害，脑子乱成一团。她低声骂自己不该有半点动摇，可小杨的话就像一根细细的刺，牢牢扎在心底，拔不出来，也忘不掉。第二天一早，小杨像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似的，依旧在楼下碰到李翠兰时，笑着打招呼，还主动帮她提着沉甸甸的菜篮子。上楼的时候，顺手把客厅角落那台老电扇拆开清理。昨晚那场让人心跳加速的对话，就好像被他随手丢进了风里，不留一丝痕迹。可对李翠兰来说，平静只是表面，心底却翻涌着止不住的波澜。她开始不自觉地留意小杨的一举一动，那双肩膀宽阔结实，在阳光下显得格外挺拔，笑起来露出的牙齿洁白整齐，透着股年轻的朝气。甚至偶尔在厨房擦肩而过时，那轻轻掠过手臂的触感，也会让他的心突然漏跳半拍。理智告诉他必须保持距离，可情感却像脱缰的野马，一路狂奔，带着他往未知的方向去。这种微妙的气氛很快被楼下的人察觉。有天，邻居大妈在投币洗衣机旁拎着一桶衣服，假笑着冲他说道：“翠兰啊，你那个少年仔房客对你可真是好啊，听说半夜还跑到你房里去，是不是有点想法啊？”那尾音拖得长长的，带着揶揄和试探。李翠兰当场就涨红了脸，急忙摆手解释：“没的事，就是聊聊天而已。”可这句话说出口的瞬间，他自己都觉得底气不足。果不其然，这点风声像长了翅膀，很快传遍整个社区。有人背后嚼舌，说小杨是看上了他的房子；也有人酸溜溜地说他老牛吃嫩草，不知羞耻。舆论像一张无形的网，压得他透不过气。他开始有意无意地躲着小杨，不再主动寒暄，也减少了一起吃饭的次数。可小杨似乎一点也没察觉到这些疏远，依旧笑嘻嘻地往他身边凑，送点小礼物，帮他做家务，甚至偶尔会在他面前换衣服，露出结实的胸膛，动作若有似无地带着挑衅。李翠兰心里那份矛盾越积越深，一方面她觉得小杨这些举动过于出格，可另一方面她又无法否认，那颗沉寂多年的心被这年轻人的热烈一次次敲打得颤动不已。一次，他去帮小杨收拾房间时，在床头柜上发现了一本翻旧的日记本，好奇心驱使他翻开，里面一页页全是小杨的字迹，对他的关心，对他日常细微之处的描写，还有藏在行间的思念与眷恋。那字句热烈得像火，又透着对他孤单生活的体谅。看着看着，他的手开始发抖，心中一半是感动，一半是害怕。感动小杨的真心，害怕这份感情会带来怎样的后果。而另一边，小杨也在自己的纠结里打转。他清楚自己的举动大胆，甚至可能越界，
但就是无法控制对李翠兰的情感。在他眼里，这个房东阿姨与别人不同，她身上有着成熟女人特有的韵味，还有一种让人想要靠近的温暖。外界的流言他听到了，可全都不在乎，他只想让李翠兰正视自己的心。盛夏的夜晚，闷热的连风都是燥的。那天夜里，小杨再次敲响了李翠兰的卧室门。这一次，他没有任何铺垫，开门见山地说：“阿姨，我喜欢你，真的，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，你敢不敢跟我试试看？”李翠兰愣在原地，看着小杨年轻真挚的脸，那一刻，心底的防线摇摇欲坠。她想拒绝，可话到嘴边却变成了：“小杨，你让我想想。”那一夜，卧室的空气里再次弥漫起暧昧的味道。他没让小杨留下来，但也没狠下心拒绝。关上门后，他靠在门板上，感觉自己的心被两股力量撕扯着，一边是理智，一边是情感。未来的路，他毫无头绪。而站在门外的小杨，嘴角却勾起了一抹意味深长的笑。夏日的热浪在老旧的社区里肆虐，连夜晚都带着让人窒息的闷气。自从那晚表白之后，李翠兰的心情更乱了。她努力装作若无其事，告诉自己要像以前那样，只把小杨当个房客。可每当她撞上那双灼热的眼睛，听到他压低嗓音说话，心就不由自主地狂跳。小杨显然察觉到了他的动摇，变得愈发大胆，言语中常带着半真半假的挑逗，动作上也多了试探。递东西时故意碰到他的手指，或是在他做饭时凑近灶台，闻着菜香低声说：“阿姨，你这手艺，哪个男人能抗拒啊？”李翠兰表面嗔怪着推他一把，嘴里说着别没大没小，可心底却痒得难受，像有只猫轻轻抓挠。她开始在镜子前多看自己几眼，留意眼角细纹的深浅，叹息岁月无情。可偶尔，她也会忍不住想，如果自己年轻20岁，会不会有勇气接下这份感情？这个念头让她既羞涩又兴奋，像个偷心的小贼，而偷的正是自己心里的悸动。小杨的攻势一天比一天猛烈，起初送的是水果和点心，后来变成护手霜、丝巾，甚至是一瓶带着淡雅香气的香水。李翠兰推辞着收下，佯装生气地说：“你一个年轻人赚钱不容易，乱花什么钱？”小杨只是笑，笑得肆意又笃定，凑到他耳边低语：“阿姨，这不是乱花，是为了讨你开心。”这话像一把火，顺着耳尖一路烧到心口。李翠兰的脸瞬间红到耳根，她慌忙推开小杨，逃回房间。关上门的那一刻，她的心跳得像擂鼓般急促，脑海里全是小杨那双亮到发烫的眼睛。社区里的流言越来越夸张，有人干脆当面问李翠兰：“翠兰啊，你那个房客是不是对你有意思？年纪差这么多，你可得拎得清啊！”这话像刀一样扎进耳朵。李翠兰当场脸色发白，强撑着笑解释：“就是房东房客的关系，别瞎说。”可连她自己都听得出这话底气不足。那些议论像一块沉甸甸的石头，压得他喘不过气。他开始有意回避小杨，尽量减少碰面的机会。可小杨就像个不肯退的猎人，盯准了猎物，丝毫没有退缩的意思。那天晚上，他照例在卧室里看电视，门却被轻轻敲响。打开门，只见小杨端着一碗冒着热气的绿豆汤，笑嘻嘻地说：“阿姨，天热，这汤退火的，别老躲着我，喝了再睡。”李翠兰接过碗，手指无意间碰到他的手，仿佛有一丝电流窜过，令他心头一颤。抬头时，正好撞进小杨那双藏不住渴望的眼睛。
他慌忙移开视线，低声道：“小杨，你别这样，阿姨年纪大了，不合适。”小杨却握住他的手，语气笃定：“阿姨，喜欢一个人跟年纪有什么关系？我不怕别人说，你怕什么？”李翠兰猛地抽回手，关上门。可那一刻，她的心像被点燃的柴火，越想扑灭，火势越旺，让她整晚辗转难眠。没过几天，一个意外让两人的关系陷入新的尴尬。小杨的姐姐子子特地从高雄赶来探望弟弟。这个精明利落的女人一眼就看出了些端倪，她单独约见李翠兰，开门见山地说：“阿姨，我弟弟年轻不懂事，您别当真。他要是惹您麻烦，我替他道歉。”李翠兰心里仿佛被冷水浇透，她勉强笑了笑：“没事，就是房东房客，你想多了。”话是这么说，可心里那块地方忽然空落落的。子子走后，小杨很快察觉到他的疏远，脸色沉下来，找到他质问：“阿姨，我之前对你说的，你是不是信了他的话？”李翠兰叹了口气，缓缓道：“小杨，我们真的不合适，别闹了。”小杨怔住了，眼里闪过一丝受伤，可他并没退缩，反而更坚定地说：“阿姨，我不信你对我没感觉，给我1个月，我会让你相信我是认真的。”那一晚，李翠兰躺在床上，辗转反侧，脑海里全是小杨的笑容，他的坚持，还有自己这些年孤独的生活。理智告诉他，这条路不能走，可心却像被雾包裹，看不清前方，却清楚地知道小杨的影子越来越深。夏末的风开始带上凉意，可他心里的燥热没退。小杨那句给我1个月，就像一根绳子，牢牢系在心头，让他既想挣脱，又舍不得松开。小杨说到做到，接下来的1个月，他像个热血少年，用尽心思对他好，每天早晨都会拎着早餐敲门，晚上陪他在客厅看怀旧电影，时不时冒出一句俏皮话，逗得他又嗔又笑。李翠兰随口说过喜欢糖醋排骨，小杨便悄悄上网学做，端上桌时，他笑得像个邀功的孩子：“阿姨，尝尝我的手艺，看合不合你胃口。”李翠兰夹了一块，酸甜的味道在舌尖化开，她笑着点头，可心里却泛起一阵酸涩。这样的场景，分明就是年轻时她憧憬的家庭生活模样。小杨的热情一点点瓦解了他的防线，他开始习惯有人清晨敲门叫他起床，习惯有人晚上在客厅哼着歌。一次下雨天，小杨撑着伞送他去菜市场，雨水打湿了他的肩膀，他却满不在乎，还打趣道：“阿姨，你可得好好对我，我可是为你牺牲这么大。”李翠兰白了他一眼，嘴角却怎么也忍不住往上翘。深夜里，他常问自己，如果抛开世俗眼光，自己是不是愿意接纳这份感情？可每当心里刚有了答案，邻居们的冷眼和闲话就像一盆冷水，把刚燃起的火浇灭。社区的流言愈演愈烈，有人甚至当面指着他骂：“一个寡妇勾搭年轻人，不要脸，丢尽咱这片的脸。”有一次，他在顶楼晒衣服，几个婆婆妈妈围上来，阴阳怪气道：“翠兰啊，你那房客对你是真好啊，怕不是看上你这套房子了吧？”李翠兰气得手都在抖，衣服啪地落到地上，她咬紧牙关，忍着眼泪说：“我做人清清白白，轮不到你们在这嚼舌根。”可回到家，关上门，她终于止不住泪水。那一刻，她第一次动摇，自己是不是错了？小杨的真心是不是像他们说的那样，只是别有用心？就在这段僵持不下的日子里，一个意外的访客打破了沉默。李翠兰的女儿小慧
从新竹专程赶回来探望母亲。小慧30出头，是个在职场摸爬滚打多年的干练女人，做事利落，说话直爽。一进门，她就敏锐地察觉到屋子里的气氛有些不对劲。母亲和那个房客之间的眼神交流，说不上来，却透着一种微妙的暧昧。趁小杨出门买菜的空档，小慧把母亲拉进房间，压低声音问：“妈，你和那个房客到底怎么回事？外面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。”李翠兰一听，心里咯噔一下，脸色微变，急忙摆手：“别乱想，就是普通的房东房客关系。”可小慧盯着她的眼睛，不依不饶地追问：“妈，你老实说，你是不是动心了？”这句话像一根针扎在李翠兰心口，她一时间说不出话，低着头，眼眶泛红，泪水在眼里打转。小慧叹了口气，声音放缓：“妈，要是真的喜欢他，我不拦你，但你得想清楚，这事没那么简单。”女儿的话像当头一棒，把李翠兰敲醒。她忍不住在心里衡量，自己和小杨差了整整30岁，世俗的压力会像山一样压下来。小杨现在年轻气盛，可10年、20年后呢？那时候他还会不会嫌弃他，后悔当初的选择？他甚至开始害怕，这段感情会不会只是小杨一时冲动，经不起时间的考验。日子一晃，1个月的期限很快到了。那天晚上，小杨敲开了他的门，手里拿着一封信，神情有些紧张：“阿姨，这是我写给你的，答应过我。1个月到了，你得给我一个答案。”李翠兰接过信，手微微发抖，没有立刻拆开，只是低声说：“小杨，给我点时间，我还得再想想。”小杨没有勉强，只是深深看了他一眼，转身回了房间。夜深人静时，他才慢慢拆开那封信。信纸上，小杨用工整的字写下了自己的心路历程，从最初见到他时的悸动，到如今的坚定与笃定，字里行间全是真诚与热烈。“阿姨，我知道你害怕，可我不在乎年纪，不在乎流言，我只想和你在一起，哪怕只有1年1天，我也愿意。”读到这里，李翠兰的泪水模糊了视线。她想起这些年一个人的日子，想起小杨的笑脸，想起他带来的那份久违的温暖，她的心被撕扯得生疼，像是站在悬崖边，往前一步是未知，退后一步是无尽的空虚。第2天一早，小慧收拾好行李，准备回新竹。临走前，她握着母亲的手，认真地说：“妈，你自己的幸福才最重要，别管别人怎么说。”女儿走后，李翠兰一个人坐在客厅里，怔怔地盯着小杨的信发呆。傍晚，小杨再次敲门进来，眼神里满是期待。“阿姨，想好了吗？”李翠兰抬起头，看着眼前这张年轻真诚的脸，心里的防线终于崩塌。她缓缓站起身，声音有些颤抖：“小杨，我怕，可我不想再骗自己了。”然而，还没等这句话落地，楼下忽然传来一阵吵闹声，几名邻居堵在楼口，指着小杨破口大骂，说他勾引寡妇，不知廉耻。原来不知是谁偷拍了小杨深夜进他房间的照片，还传到了社区的聊天群里。小杨气得冲下去理论，却被几个人围住推搡。李翠兰急忙下楼，挤到他身边，看到小杨的脸上已经有了伤痕，心疼得像针扎一样，立刻伸手把他护在怀里，朝众人怒吼：“够了，他没做错什么。”可邻居们依旧不依不饶，嘴里的话越来越难听。那一夜，小杨回到房间，默默收拾了行李，留下一张字条压在餐桌上：“阿姨，我爱你，但我不想让你受这种苦，我走了，保重。”
当李翠兰看到那张字条时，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。她冲下楼去，却只看到小杨拖着行李，背影渐渐消失在夜色里。她想追，可双腿像灌了铅，动弹不得。回到家，她坐在那间空下来的雅房里，抱着小杨留下的枕头，哭得像个孩子。几个月后，社区恢复了表面的平静，闲话渐渐淡去。李翠兰依旧是那个笑容和善的房东阿姨，只是眼神里多了几分挥之不去的落寞。有人说小杨回了高雄老家，也有人说他去了别的城市，没人知道确切的下落。那间雅房他再也没租出去，小杨的那封信被他锁在抽屉里，偶尔会拿出来看看，每次纸面都会被泪水打湿。他不知道自己当初的选择是对还是错，他只知道那个夏天的悸动是他这一生最炽热也最舍不得遗忘的回忆。那年我安慰偷哭的女同学，她反而说我不是好男人，最后却嫁给了我。那年秋天，我软磨硬泡从我娘那要了些钱，又死皮赖脸找2个姐夫凑了些，买了一台录音机。不仅如此，我特意把留了很久的长发烫成了爆炸头，穿着当时流行的喇叭裤。我和村里几个发小窝在房间里，反锁上房门，把录音机音量调到最大，跟着音乐疯狂跳舞，引来好多小孩在窗外围观。我以为我爹会摸着黑回来，没想到还没到晚饭的时候，就听见我爹一边砸门一边喊。我那几个发小吓得不轻，他们打开房门撒腿就跑，瞬间没了踪影。我爹满脸怒容，脸涨得通红，额头上的青筋都爆了起来，一把抄起我的录音机，高高举过头顶。我吓得一哆嗦，扯着嗓子喊：爹，这个录音机小200块钱呢。过了好一会儿，我爹才不情不愿地轻轻放下，怒道：你个败家玩意，花这么多钱买这玩意儿，能当饭吃？我叫阿义，我家离城里不到10里路。我爹是个木匠，手艺精湛，不仅在农村干活，还经常被请去城里干活。我有2个姐姐，大姐嫁给了父亲的徒弟，二姐嫁给了我爹盖房时认识的瓦匠。她带着10来个人的施工队在城里干活。我作为家里唯一的男娃，从小就被我娘宠着。初中毕业后，父亲一心想让我子承父业，跟他学木匠。可我没学到3个月，我就受不了了。可能我爹怕我这个亲儿子还不如他那些徒弟，对我特别严格，稍有不慎就会当场呵斥我。后来我就跟我娘说跟我大姐夫学木匠，我娘说那不成，你爹的面子往哪里搁？我只好说我跟二姐夫学瓦匠，我爹娘同意了。可是我学了不到半年就打了退堂鼓，之后我就整天在家游手好闲，无所事事，琢磨着怎么玩出新花样。刚买回来一台新录音机，就把我爹气得不行了。我爹扬手要打我，被我娘冲进来给拦住了。我爹气得摔门而出，他对我母亲怒道：你就惯着他吧，迟早惯出毛病来，这么大个人了，正事不做就知道瞎折腾。母亲瞅了我一眼，无奈地叹了口气，劝道：他爹等阿义娶了媳妇，收心就好了。父亲冷哼一声，就他这名声，在外面都被人说成二流子了，哪个正经姑娘能看上他？我心里不服气地想，我要是娶媳妇，那肯定得娶个温柔贤惠、漂亮听话的好姑娘。晚饭的时候，我娘说我姨妈家的大表哥过2天结婚，让我去喝喜酒。我爹当时就说，别让他去给我丢人了，就他那吊儿郎当的样子，不给我惹事，我就阿弥陀佛了。我娘当时就不高兴，你说的啥话呢？再怎么说他也是你儿子，哪有当爹的天天这么说自己儿子的？那是我姐姐家。
就算丢人也是给我丢人，关你啥事？我爹一生倔强，但对我娘的话一般都是言听计从。那是40几年的时候，我爹随我爷爷背井离乡，一路逃荒，辗转至我们这村。他们在我外公外婆的帮助下，才得以在村里安家落户。我爹和我娘成了青梅竹马。起初外公外婆有些不同意他们两个在一起，但是我娘说非我爹不嫁，他们才成了亲。可能我爹因为这段经历，但凡谁家有难事，他能帮都会帮一把，因此我爹的人缘很好。只是觉得我不争气，让他很丢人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爹娘先去了我姨妈家。我娘临走前嘱咐我别忘记在我表哥结婚那天去喝喜酒。我爹娘走后，我就撒欢了，和村里几个发小还有其他年轻人家里玩到半夜。他们得知我要去喝喜酒，让我把录音机留给他们玩，我也没多想，就同意了。那天吃了早饭，我骑着自行车，哼着小曲儿，兴高采烈地往姨妈的村子赶。田野里的空气格外清新，深吸一口气，满满的都是泥土和青草混合的味道，让人神清气爽。我穿着那身自认为时髦的行头，感觉自己就是那片田野里最靓的仔。当我路过一个草垛时，隐隐约约听到有姑娘哭泣的声音，我的好奇心一下子被勾了起来，心想这是谁家的姑娘在哭呢？我顺着声音过去一看，原来是初中同学秀红。她比以前长得更漂亮了，但还是老样子，衣着有些寒酸。我看到她身旁有把镰刀，筐子里装着半筐猪草。可能是我穿这身有点夸张，她见到我吓了一跳，一咕噜爬了起来，手里紧紧地握着镰刀，怯怯地说：“你想干嘛？”我赶忙摆摆手，解释道：“秀红，是我啊，阿义，咱们是初中同学。”我这话一说，没想到秀红更紧张了，她用镰刀指着我说道：“你还想欺负我吗？”我这才想起初中那会，我曾经欺负过秀红，如今看到她惊恐的样子，我满心都是懊悔。我们虽是同学，可以前基本没说过话。我只记得她家里穷，穿的总是破破烂烂的。我还曾经嘲笑过她，把她弄哭过。从那以后，她见了我就跟见了瘟神似的，躲得远远的。现在想来，我心里还挺不是滋味儿的。秀红同学，我那个时候不懂事，你咋还记仇呢？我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。秀红这才把手里的镰刀放进筐子里，然后问道：“你咋在这里？”我赶忙跟秀红解释说我去喝喜酒，然后问道：“你刚才哭啥？是不是遇到什么难事了？”秀红看了我一眼，小声说道：“没啥，割猪草的时候，有小虫子飞进眼睛了。”我下意识地说道：“我帮你吹吹。”秀红往后退了一步，冷淡地说：“不用了，你走你的吧，我还要割猪草。”我这才意识到我这样说有些不妥，感觉是像调戏人家一样，只好尴尬地笑了一笑，继续赶路。到了姨妈家，大人们围坐在一起，一边嗑着瓜子，一边聊天，孩子们则在院子里跑来跑去，嬉笑打闹，整个院子里充满了热闹的氛围。我发现很多人对我指指点点的，弄得我很不自在。这时我听几个大婶在那唠嗑，我听了一会，发现其中一个大婶是秀红一个村的，正说着秀红家的事。就秀红家那日子，咋说呢，就好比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找苦命人呐。那个大婶叹了口气，脸上满是同情。她家里有2个妹妹和一个弟弟，弟弟身体一直不太好，现在越来越重了，家里就他弟弟一个男娃，为了给他治病，家里欠了一屁股债，都不知道啥时候能还清哟。说着说着，那个大婶又说道：“秀红的爹娘也实在没办法，就打算把秀红嫁出去。你猜怎么着？
怎么着？几个大婶伸长脖子问那个大婶，我也不自觉地伸长了脖子看着那个大婶。大婶撇了撇嘴，那男的是个暴发户，有钱是有钱，可脾气暴躁得很。听说之前还把老婆给打得寻了短见，家里还有2个孩子，现在就想找个年轻漂亮、没结过婚的姑娘，而且放话出来，钱不是问题。秀红一开始哭得死去活来，死活不同意，可后来为了弟弟，还是咬着牙答应了。过几天人家要来提亲，听到这些，我的心里就像被一块大石头堵住了，莫名的难受。倒不是说我对秀红有啥特殊感情，一方面是想起以前嘲笑过她，心里满是愧疚；另一方面，同为同学，实在不忍心看她往火坑里跳。同时我也在想，我家里一直靠父亲挣钱，要是哪天父亲出点啥事，我该咋办？我能养活自己吗？我不禁想到秀红那瘦弱的身影，穿着破旧的衣服，在田野里割猪草，脸上还挂着泪水。她一个姑娘要承受这么多生活的苦难，而我呢，整天游手好闲，只知道追求那些表面的时髦，却从来没有真正想过未来。这一刻，我突然觉得自己特别幼稚，特别不懂事，尤其是看到我表哥和表嫂成亲的时候的高兴劲，我心里渐渐有了一个念头，我一定要帮秀红，绝不能让她往火坑里跳。晚上我住在姨妈家，第二天我爹娘他们要吃了午饭才回家，我吃了早饭就回去了，他们都以为我回家玩去了。但我来到秀红的村子附近，希望能遇到秀红，可是我在田野里转了许久都没发现秀红，最后在一条河边看到了秀红在那里洗衣服。我见到秀红之后说了一句：总算把你给找到了。秀红皱了皱眉问道：你找我干嘛？我真诚地说道：怎么说，我们算是老同学，你的事情我听说了，那男的不是什么好人，你还是不要答应人家。秀红惊讶地看着我，突然来了一句：你真是不知道人间疾苦。再说了，你觉得你是个好男人吗？秀红说完，端起木盆就要走了。我当时心里挺复杂的，我是不是以前嘲笑过他，还有要帮他吹吹眼睛，就是不好男人了？我真的那么差劲吗？连老同学都不愿意和我说几句话，但是我没有放弃。我拦着他说道：秀红，我是真心想帮你，你明天这个时候在河边等我，我凑点钱来帮你，你别开玩笑了。秀红说完，头也不回的就走了。你一定要等着我，你要不等着我，我就去你家里找你去。我最后说道。秀红回转头，十分震惊地看着我，然后啥也没说就走了。我不知道秀红会不会相信我，但是我说了要帮秀红，我就一定要做到。回到村里，我去了发小家里，他们还以为我要和他们一起玩，可是我说要把录音机卖了帮一个同学，他们都说我的脑壳被门夹了。我看着我刚买的新录音机，我很是不舍，但是一想到秀红还有我说出的话，一咬牙，我把录音机带到城里卖了100多，但是我觉得不太够，我就去找几个发小借钱，他们开始不同意。我把秀红家里的情况说了之后，他们感慨一番，这个10块，那个20，我最后凑了200块钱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拿着好不容易凑来的200块钱赶往秀红的村子，我紧紧地攥在手里，仿佛攥着的是秀红的希望。我在河边等了许久，中途渴了，还喝了点水，才发现秀红赶了过来，她一脸惊讶地看着我。我还以为你昨天说着玩的，没想到你真来了。我赶紧把钱递给秀红，秀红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只见她眼含泪花地说道：阿姨，同学们都说你这个人挺讲义气的，没想到是真的，
真是太谢谢你了，你可真是帮了我大忙，这些钱我一定会还你的。对了，你咋个有这么多钱？不会是……我当时心里听了挺不痛快的，但是转念一想，又觉得秀红的怀疑也不无道理。我赶紧说道：“你放心，这些钱绝对没问题。你不说清楚，这个钱我不能要。”秀红说完，又把钱递给了我。我本想说是跟我爹娘要的，但是又觉得不应该撒谎，就把我真实情况告诉秀红，提醒秀红一定要相信我没做坏事。秀红说道：“阿姨，我相信你。”我赶紧把钱拿回去给我弟弟买药。你放心，钱我一定会还你的。我见秀红走了之后，突然觉得心里挺痛快的。我不知道那些钱能不能帮他弟弟治好病，但是至少我曾经嘲笑过他的负罪感没有了。可是我又开始了我新的烦恼。我爹娘知道我把录音机卖了，钱不在手上，他们该怎么想？毕竟我总不能一直说把录音机借给了发小。晚饭的时候，我还没想好怎么和我爹娘说呢。我爹回家后气呼呼地问我：“你老实说，你把录音机弄哪里去了？借给发小了啊？”我刚说完，我爹怒道：“这个，我回来的时候遇到他，我问了，他说你把录音机卖了，卖的钱呢？拿给我，估计他们是怕我拿着钱去干坏事了。”我娘也追问钱去哪里了。我犹豫了一下，知道瞒不住，还是一五一十的把秀红的事儿说了出来，说是把钱借给秀红了。我低着头，声音越来越小，心里直打鼓，想着父亲肯定得骂我个狗血淋头。没想到父亲听完，沉默了一会儿，竟然说道：“以前我总觉得你不懂事，整天游手好闲的，现在看来，你长大了，知道帮助别人了。”我娘和我父亲的想法好像有些不一样，她立刻说道：“秀红姑娘长得咋样？你是不是看人家了？”我赶紧跟我娘解释没有那回事，但是我娘还是用怀疑的眼光看着我。这时我爹突然说道：“不过老话说，救急不救穷，这200块钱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你二姐好不容易怀上了，你二姐夫心疼得紧，让她不要在工地帮着做饭了，要不你让秀红去试试吧，肯定比在家种地挣得多。到底是我亲爹，见识广。”我一听，眼睛一亮，觉得这主意不错，连忙点头说：“好啊好啊，这办法好，我明天就去跟秀红说。”话音刚落，我爹又突然说道：“让秀红去做饭也不是不行，但是你也老大不小了，总要干点正事，你还是继续跟你二姐夫学瓦匠吧。你要是不同意，这事就当我没说，又要学瓦匠，而且秀红在那里做饭，要是我偷懒，岂不是很丢人吗？”可是我知道我爹的脾气，我知道我不答应秀红去做饭这事肯定成不了。我娘见我没说话，她说道：“阿姨啊，你爹说的对，你再这样下去，恐怕真的说不到媳妇了。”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一次我被我爹娘给劝服了，答应去学瓦匠。我发现他们脸上都露出了得意的笑容，我似乎有了一种上当的感觉。我想着我去学瓦匠，总不能穿着喇叭裤，顶着爆炸头吧。我只好把头发剪了，换上了干活的服装。等我第2天在秀红家里找到她的时候，秀红的爹娘倒是对我很客气，谢谢我借了钱给他们。但是秀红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别说秀红了，就我那几天的变化，现在想起来就跟做梦一样。秀红愣了半天才说：“你咋变成这样了？不过看着挺精神的。对了，你找我有什么事情啊？”我把让他去做饭的事情说了出来，没想到秀红说道：“去工地做饭，我能行吗？再说我走了，我2个妹妹还在上学，弟弟还需要照顾，我娘就要辛苦了。我看还是算了，
我没法劝秀红，免得以为让她觉得我是不怀好意，看上她了呢。好在秀红娘说道：“闺女，你就去吧，家里的事情娘能应付得过来。再说了，你去做事，媒婆来给你提亲，我也好解释不是。”秀红一听说媒婆来提亲的事情，赶紧就答应去工地做饭了。我离开了秀红的家，她送了我一程。她说道：“阿姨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，那天对你态度不好，你别介意啊。”我说了句没事，就去了城里找我二姐夫，说我要跟他学瓦匠，还有秀红来做饭的事情。我二姐夫打趣道：“阿姨，没想到你小子也有今天，全家人谁都劝不动你，没想到你被一个姑娘给收拾了。”哈哈，就这样，我和秀红都去了我二姐夫的工地，因为顺路，我们一起骑车早出晚归的干活。我虽说以前学过一阵瓦匠，为了不丢人，这次我决定从小工作起，在工地干了些日子，觉得辛苦，有些想放弃了。没想到秀红为了多挣钱，她闲下来后也去做小工。看着秀红那瘦弱的身影在工地上穿梭，我实在是脸上臊得慌，咬着牙坚持。但是过了一阵子，我发现我没觉得那么累了，反而觉得很幸福。因为有时候秀红看到我累得不行，手上磨出了水泡，会心疼地帮我挑破，还劝我别太拼，有时候还会给我送水喝，送吃的。看着她尽管很疲惫，但是脸上露出的灿烂笑容，我的心里暖暖的。我知道我已经渐渐地喜欢上秀红这个勤劳善良、孝顺的好姑娘。我也看得出来她对我有意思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的手艺也在不断提高。我和秀红在工地上的生活忙碌而充实，每天我们迎着朝阳开工，伴着夕阳收工。虽然身体疲惫，但心里却感到无比踏实。秀红的弟弟在城里大医院看过之后，他的病情逐渐好转，他们一家人的脸上也渐渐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那天下午，我正在脚手架上干活，秀红提着水壶来，喊我下来喝点水。我一不留神，从脚手架上摔了下来，还好脚手架不高，只是胳膊和腿擦破了好几处皮，还有脚踝崴了，肿得有点高。秀红飞速地跑了过来，她的眼睛瞪得大大的，充满了恐惧和担忧，脸上的汗珠不停地滚落下来，眼神中满是焦急。她手忙脚乱地把我扶到工棚，小心翼翼地帮我清理伤口。她嘴里不停地念叨着：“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疼不疼？都怪我，要是我不喊你喝水就没事了。”她的声音带着哭腔，听起来十分心疼。她的手轻轻颤抖着，动作却格外温柔，生怕弄疼了我。我那个可恶的二姐夫得知消息赶来，看了看我的伤势，松了口气说：“没啥大碍，休息几天就好。”然后他把其他工友都支走了，还冲我意味深长地笑了笑，那笑容里仿佛藏着什么秘密。屋里只剩下我和秀红，气氛一下子变得有些微妙。我看着秀红忙碌的身影，心里涌起一股前所未有的勇气。我拉住秀红的手，认真地说：“秀红，其实我早就喜欢上你了，从一开始想帮你，到后来一起在工地干活，我越来越觉得你就是我一直想找的那个人。我知道我以前不咋靠谱，也不是你眼中的好男人，但为了你，我愿意一直努力变得更好。你愿意给我个机会吗？”秀红的脸瞬间红到了耳根，就像熟透了的苹果。她低着头，小声说：“阿义，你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其实我也挺喜欢你的，只是我家条件不好，我怕配不上你。”我紧紧握住她的手，坚定地说：“别这么说，在我心里，你是最好的。咱们一起努力，日子肯定会越来越好。”
秀红抬起头，眼中闪烁着泪光，用力地点了点头。那一刻，周围的一切都变得模糊不清，只剩下我们2个人，沉浸在这幸福的时光里。后来我们定了亲，结了婚，一起打拼，虽然平平淡淡，但幸福美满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您有任何感兴趣的话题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